我们又来到了热情如火的三亚，感觉这个地方四季如夏啊。算上这一次呢，我们是第3次来海钓了啊。之前也钓过很多小鱼，但是这一次我跟徐亮啊要来挑战大鱼啊。这么长的金枪啊，希望我们这一次能够圆心愿啊！大家等着看我们的好戏。看第一个早上有一个这么漂亮的彩虹，大满弓。希望我们今天杆子也这样子啊，今天一个大满弓。手摇，好，OK， 好，第一条拿上来了，来给大家看看，这个正好的铁板呢，300克，这么大的钩子，哇，咬得好紧，哇，这个背鳍粉红色金属光泽，还很鲜活呢，还在张合，把它举起来看一看，这是我们第一条鱼啊，看看，啊，10大几斤啊，大长幅啊。好，10有8九又是张红了啊！反正这个力度呢还是很沉重，它冷不丁砸一下，你看呢，又砸一下呢，啊，还有80米，它是从那个底下一直砸上来的。有些鱼收着收着呢，它就不冲了，这个鱼你看它一直冲呢。哦，又来了，快了啊！最后20几米，张红看到了，好，手摇，好，哎，比上一条小一点。啊，这颜色好漂亮啊！来看看，又一条了。硬拔！杆子要断了！哎呀，我这里也中了，我这里也中了。好了，不补了。好，2个人同时中一下。这海里面的鱼啊，一来就是一群的，估计都是一个品种，翘着肚子啊。这个肘用肚子顶着，哦，我都快出来了，哦，我都看到鱼了，没有吧？哦，我的溜翻了，好像，哦呀，哎，吐了好多泡呢，还在冲，哦吼，哦，我的挂住水量的了，哦，打住了，啊，哎，看到了，张红呢，那么大一片白的呢，准确的说应该是蓝色的，这个鱼怎么是蓝色的？啊？哦，到水面上就变成白的了，大一些啊。打死一把呢？好嘞。食量的比我的大1倍嘞，这条鱼可能要啊，大一些吧，大得多。对，长不了多少，但是这个肚子整个这个周围体格要大一圈啊。啊，别看只有这几斤呢，拉起来真的特别有手感。上午我们在100-200米深的浅海钓的那几条张红啊，真的只是前奏啊！现在呢，我们来到了这个深海的钻井平台，这边的深度啊，将近是2000米，而且一路上呢，让我们很兴奋的是，我们看到了几群的大海豚，甚至还看到了2头金鱼。这个地方一定是巨物啊！但是呢，还没有到这个鱼的开口期啊，我们在等太阳下山，迎接今天晚上的大决战。很神奇啊！没有的时候呢，我们是漫无目的都没有；来鱼的时候，我们3个人同时中鱼了。啊，你看我的鱼啊，还在远处啊，好，拉不动啊！就这样已经拉了3分钟了，我的鱼怎么还不跳呢？它那个鬼头刀啊，不是说一直喜欢跳，你看要线了。为什么我这个鱼不跳呢？我这个鱼不是金枪，可能是金枪鱼看到了，是小金枪鬼头刀。看看什么鱼啊？金枪，看看金枪，注意杆子角度，哎，好嘞，抄它吧，
抄它，别抄头。嘿，搞上来了。哦，吃的好深，这跑不掉了。哦咦，直接把它剪了，好吧？剪了好嘞。看样子我这个鱼运还是蛮好的啊。哎呀，摸一摸，哇，好滑溜。好嘞，这一切都值得了啊！这2天的晕船啊，值得了，有回报了。海就是漂亮啊！拉住，拉住，拉住哈！应该是吃深了，看到没有？感觉有1米长哦。啊，往这边，好，好，出来了吧？出来了，到了脚底下，来跟我打一下。到了这里，快来，快来，快来！哦，啊，来，看看，看看我的战利品，来，看，漂不漂亮？哎呀，好像是金黄色的嘞。哎，这个钩子就勾在这里呢，勾到嘴角呢，没有吃深呢。我的鱼蛮好嘞。哎，这个鬼头刀好像是金黄色的。原计划我们还要去一个深海的标点去搞那个大家伙，但是呢，我个人的状态比较差哦，这2天呢吃不下睡不香，所以呢，今天我们下午准备返航。在海上漂了2天2夜啊，大家不知道我是怎么挺过来的啊！看看我们这一趟的收获，还可以吧？你看我以前没有钓到的这个大木金枪啊、藏红啊、鬼头刀，很有收获啊！下次啊，尽量我们继续征战大海啊！我们以后还要有更大的目标。